泰国帆船赔偿方案，死者每人6万元，抚恤经商者最多报销10万元。泰国普吉府普吉岛附近海域5日发生帆船事故，失联者中包括数十名中国游客。根据6日下午的最新消息，泰国搜救人员在沉船内发现26具尸体，加上此前在海上发现的14具，目前40人遇难，包括1名10岁左右的孩子。旅游团将承担大部分的赔偿金额，帆船事故遇难者家属将获得泰国政府30万泰铢抚恤，并将向受伤者家庭提供相应补偿。受伤者将会获得不超过50万泰铢的医疗报销，而涉事的凤凰号将会承担大部分的赔偿。由于所在公司已购买游客意外险，遇难者家属将从保险公司获得100万泰铢的保险赔偿，伤者获得50万泰铢的赔偿。对比中泰两地物价差异，这些金额算不算多呢？泰国是中国游客最常去的一个国家，基本上中国都会把其放在出国旅游的第一站。在2018年春节期间，其中仅来自中国的游客人数就将达到304192人。预计外国游客赴泰国春节将会带来至少484.5亿泰铢的旅游综合收入，其中来自中国游客的贡献就高达159.78亿泰铢。按照在泰国使用银联卡的官方兑换率，1元人民币兑换约5泰铢。在这个兑换率下，曼谷非常正式的泰国餐比中国国内的泰国餐价格低20%至40%，泰国消费比中国低。旅游点的餐饮与去年春节中国度假地海南岛比较，价格可能只有后者的50%。曼谷出租车起价7元人民币，如果达标，价格一般都比京沪等城市便宜40%。泰国的最低收入标准是7000铢左右，约合人民币1350元，这个是最低标准。不管你在泰国什么地方，雇人必须执行这个最低标准。泰国的工薪阶层是可以拿到3000人民币的，相当于中国2线城市前任美女总理英拉在曼谷的住宅，也就价值4000万人民币以上。这么点钱对于泰国当地物价来说，可能已经算高了。可是对于中国旅客来说，完全不值一提。但泰国政府从上到下的迅速反应，也体现了泰国政府对中国的重视。毕竟中国为泰国的 GDP 贡献了不少，但是旅行社能够不受管制的在暴风雨下出航，是不是也有相关部门的失责呢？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